门外异常响动，猫眼里却空无一人。地上的盲区智慧终于可以看到了。凯迪是 P30双子星智能锁，它的这个上下双白光像素的超广角镜头组，一个盯前面，一个盯地面，正面的视角还有地面区域的快递包裹都能全空间无死角覆盖。搭配 4.0 AI 双哨兵系统，24小时抓拍，加门口1米范围内有人出现或者门口有人蹲守徘徊，它都会及时抓拍并推送告警到手机。出门在外也可以打开手机查看，随时随地掌握家门口情况。深夜有人敲门也不用趴在猫眼看半天，室内可视大屏点一下就能查看门外情况，而且上下包红外立体夜视系统能保证画面清晰，全天候守护全家安全，还能用 App 变身对讲。独居女生深夜点外卖也不用担心安全感冒喷。它的 AI 3D 人脸识别技术也很丝滑，手里大包小包的，只要往门口一站，瞬间开锁进门，不用等待，而且还可以主动识别用户人脸变化，不管戴眼镜还是戴帽子，只要人对了，怎么变装都能开。而且我试过了，照片、视频根本骗不过它。验证失败，不用担心有人盗戳开门。双锂电池4G，一块充电，另一块照样供电，确保门锁常年在线，不用害怕门锁没电怎么办？10大开锁方式，想怎么用就怎么用，还贴心的设计了自动上锁功能，出门再也不用焦虑门到底有没有锁好。已关门。自从换了凯迪式 P30双子星智能锁，心里真的踏实不少。